当你晚上11点肚子饿得咕咕叫的时候，你就知道冰箱里有这个半成品的烤鱼是件多么幸福的事了。这个烤鱼做起来非常方便，再加8分钟就能做出美味的烤鱼，只有一根煮鱼骨，吃起来终于不用去挑刺了。现在活动还送鱼盘，它用的是自然生长的清江鱼，冷链到家，拿到手做起来也很简单，只需要在盘底垫上你喜欢吃的蔬菜，把鱼放进烤盘里，再倒入烤鱼调味酱，加入热水煮上8分钟就可以开吃了。有条件的可以放点青红椒蒜末，泼点热油，吃起来会更香。马上过年了，想吃的赶紧囤起来试试吧。